请听题：喜乐无常的人很难 A. 打喷嚏 B. 打招呼 C. 打交道 D. 打呼噜。好的，正确答案是 C. 打交道。做对了吗？打交道就是接触的意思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句子整体的意思吧。喜乐无常的人很难打交道。喜乐无常的人很难打交道。喜乐无常的人很难打交道。好的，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打交道的用法吧。打交道可以是人和人之间，比如说，你不要和他打交道，你不要和他打交道，你不要和他打交道。打交道也可以用于组织之间。这两个工厂经常打交道。这两个工厂经常打交道。这两个工厂经常打交道。好的，下一个词是打喷嚏。打喷嚏，打是动词，喷嚏是名词。打喷嚏，他在打喷嚏，哈气哈气，这是打喷嚏。感冒了，我不停地打喷嚏。感冒了，我不停地打喷嚏。感冒了，我不停地打喷嚏。打喷嚏的时候，眼睛会闭上。打喷嚏的时候，眼睛会闭上。打喷嚏的时候，眼睛会闭上。好的，下一个词是打招呼。打招呼，打招呼有两个用法。第一个用法，打招呼表示问候的意思，比如说，你好，你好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他在打招呼，他在打招呼，他在打招呼。好的，打招呼的第二个用法是让什么人知道。你什么时候走，请给他打招呼。你什么时候走，请给他打招呼。你什么时候走，请给他打招呼。好，下一个词是打呼噜。打呼噜，打是动词，呼噜是名词。你睡觉时打呼噜吗？你睡觉时打呼噜吗？你睡觉时打呼噜吗？他打呼噜的声音太大了。他打呼噜的声音太大了。他打呼噜的声音太大了。好的，今天我们又学习了4个加打的词组。打呼噜，打招呼，打交道。还有一个呢？大家记住了吗？要是有不明白的地方，一定要留言。谢谢观看，明天见，再见。